中东将开放俄罗斯的免签，中东开始要和中俄结盟了。俄乌冲突还有差不多1个月就要打上1整年了，很明显，这次冲突已经不只局限于俄罗斯与乌克兰了，整个世界局势都被俄乌战争所牵引着。不仅如此，俄乌冲突还变成了一次全世界的集体站队。目前主要有3派，首先就是以美国和欧洲为首的支持乌克兰派，其次就是以中国为首的中立派，当然还有少部分和白俄罗斯一样和俄罗斯十分亲密的亲俄派。虽然支持乌克兰，也就是反俄派，在目前的国际社会是主流，数量也是最多的，但是最近中东各国开始不听话了，开始和俄罗斯做朋友了。近日，俄媒报道，俄罗斯目前正在和沙特阿拉伯以及一众中东国家达成免签协议，以便双方国家的人员往来和交流。可以看到，中东国家目前正在对俄罗斯释放出一些善意。目前很多国家由于美国对俄罗斯的制裁是禁止俄罗斯人入境的，更不用提免签了。显然，这次免签是为了以后更多的经济交流做铺垫。了解最近新闻的都知道，中东已经开始远离西方，从而倒向东方了。就在上1个月，中东各国和中国在沙特举行了多场峰会，并且达成了多项协议，其中最重量级的当然就是用人民币结算石油，可以说这就是中东各国倒向中国的投名状。当然，中东和俄罗斯的关系一直不错，他们都作为石油输出国组织欧佩克的主要成员，一直都在石油领域有着深度的合作，而且在美国和欧洲国家制裁俄罗斯石油时，整个欧佩克组织都和俄罗斯一起减产，从而对抗美国的制裁。所以这次免签也可以说是经济合作到政治合作的一次延伸。我们可以发现，最近几年中东明显对待美国的态度发生了很大的转变。显然最主要的原因还是美国变了，美国不再是之前那个能维持住全球霸权的帝国，而在中东地区尤为明显。最重要的转折点当然就是从阿富汗撤军。中东国家最缺的是什么？当然是钱买不到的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是安全。美国从阿富汗撤军，留下一地鸡毛，中东国家失去了世界上最强大国家的保护，当然会对美国有意见。所以中东国家无视美国倒向中国，甚至在俄乌冲突期间和俄罗斯加强合作，这都是有道理的。中东国家对俄罗斯免签，当然对俄乌战场产生不了什么影响，但是如果中东和俄罗斯进一步合作，那就不好说了。俄罗斯现在最缺的是什么？是武器和装备，也就是军费，就是钱，而中东正好能给俄罗斯提供。如果合作达成，那乌克兰要小心了。